姐姐，你占着正妃的位置也够久了，若不是还要你父兄替殿下卖命，替殿下争储，哪容你做这个正妃之位这么多年？如今殿下后日就要册封太子，你若还活着，我怎么办？傅金明，我云家为你出生入死，我父兄战死沙场。太子妃只能是妃儿，你活着，她名不正言不顺。原来我不能生孩子不是命，是他们害的。别怪我姐姐，要怪就怪你挡了我的路。我替他铺路，替他上位，到头来连命都要赔进去。王爷王妃喝和林酒。我回来了，回到大婚之夜，回到他们毁我一生的那一刻。王妃这是害羞了吧？新娘子快些，别误了吉时。王爷可等着呢。这一世，我要让他们全都付出应有的代价。请王爷王妃饮合卺酒，夫妻同心，白首不离。王妃怎么了？上一世就是这杯酒断了我后半生。绝子药。王妃快些呀，王爷还等着您呢。王妃，这合卺酒一喝才算礼成了的。哎呀，王妃这是害羞了，多登对的一对儿啊！我现在掀桌，只会成全他们说我疯了。这一回我不躲，我要他自己喝下去。王妃请吧。王妃这是怎么了？妾身忽然想起一桩旧俗。王妃今日说的都是喜兆，快说来听听。我从前听人说，新婚饮交杯酒时，若夫妻互换酒盏，便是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往后才能长长久久。这话倒是说得很吉利，王妃当真有心。王爷王妃换盏同饮，这意头才好，正是这个理儿。既如此，便依王妃所言，好一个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。王爷请。合卺酒已成，恭喜王爷王妃，恭喜晋王殿下，恭喜王妃。这一杯下去，可就长长久久了。长久。这一回我倒要看看，你们还能长久到哪一步。王妃如今可放心了。哎呀，怎么这么快就把合卺酒喝了？妃儿，你来做什么？大婚夜他敢闯喜房，他便当众护他。上一世终究是我自欺欺人罢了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想着今日殿下大婚，民间都有闹洞房的习俗，我便想来同王妃开个玩笑。就算是玩笑，也不该闹到喜屋里来。今日可是王爷大婚，太没规矩了。再是一起长大，也该知道分寸吧。妃儿是本王乳娘的女儿，自幼同本王一起长大，性子骄纵了些，却不是有心冒犯。今日是本王大婚，你来胡闹什么？殿下，殿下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他怕的不是闯喜房，他怕的是那杯酒已经下了肚。你在我酒里下了什么药？妃儿不过是玩笑过了头，你何必？他说他来闹洞房，可他一进门先问的却是酒有没有喝下去。既如此，就让他当着众人的面说清楚。汪姑娘，你到底在我酒里下了什么药？汪姑娘，方才你说只是开个玩笑，既是玩笑，总该说清楚下的到底是什么。上一世他哭几声，这事就过去了，这一回没那么容易。我就是路过药铺，见有些稀奇药，觉得好玩才买了回来。我没想害王妃，只是想吓一吓你，让你以后温顺些，少让殿下费心。吓一吓王妃，这哪是玩笑，这分明就是下马威。一个乳母之女也敢踩到王妃头上，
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就是一时糊涂。够了，菲儿年纪小，没轻没重，今日只是闹过了头。锦初，你何必把话说得这么重？原来给王妃的合金酒里动手脚，在殿下眼里也只是闹过了头。锦初，本王说了，菲儿并无恶意。既无恶意，就让他把话说完。他买的到底是什么药？是绝子药。绝子药，他是不是疯了？大婚之夜居然下这种药，这可是合金酒啊！下绝子药是想在大婚之夜让王爷王妃绝后啊！菲儿，你说什么？殿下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殿下，我只是听说这种药会让女人生不出孩子，觉得好玩才买了一点。绝我子嗣，在他嘴里也只是玩笑，真是荒唐。胡闹！本王不是说了，今日本王大婚，不许生事。锦初，他确实错了，但不是有意的。你放心，就算这药真有妨碍，你也是本华明媒正娶的王妃，正妃之位还是你的，谁也越不过你。哼，一句不嫌弃就想让我咽下这口血，天底下哪有这么好的事？这一次，我不会忍。这话听着倒像早给自己留好了后路。你这是赔罪，还是想借机入府？这算盘珠子都快打我脸上了，真是好算计！你绝我子嗣，便是谋害皇嗣，是死罪！王妃儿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快传太医！若王妃真喝了绝子药，这可不是小事，快去请太医！不行，殿下，今日是您大婚，洞房里请太医多晦气。而且那药未必是真的，万一只是骗人的东西呢？王妃，你总不能因为一个真假未定的药就要打死我吧？菲儿说的也有道理，今日到底是本王大婚，不宜见血。待明日再宣太医不迟。殿下，我家小姐是您的正妃，如今合金酒里被下了绝子药，您竟连太医都不肯立刻请，这要真伤了身子，可是一辈子的事。本王说了，明日再看，未必有那么大药性。新房里闹成这样，成何体统？王妃，奴婢这就去请国公和夫人来做主。去。这么大的事，父母本就该知道。锦初，你非要把事情闹大？闹大？殿下是说有人在御赐的合金酒里下绝子药不算大，还是被下药的人是我，所以不算大？都是菲儿的错，殿下别为了我和王妃生分。可今日毕竟是大喜之日，若惊动长辈请来太医，外头还不知要传成什么样。这点事，绝人子嗣，在你嘴里只是小事。王妃儿，你的命还真是金贵。我只是一时糊涂，一时糊涂就敢在王妃的合金酒里下绝子药？那你再糊涂一点，是不是连毒药都敢下？王妃能这样冤枉我，我从未想害你性命。你断我子嗣，和杀我有什么区别？本王已经说了，王妃儿不是故意的，她愿意赔罪，也愿意入府为妾。日后生下孩子养在你膝下，你还想如何？你是王妃，就该有正妃的气度。为了这杯酒闹成这样，只会让外人看笑话。你若继续抓着不放，把喜事闹成丧事，别怪本王说你不识大体。你若连这点容人之量都没有，这锦王妃的位置未必坐得稳。殿下，我家小姐是镇国公嫡女，在您新房里受了这种算计，您不查不问，反倒叫她识大体，国公府绝不会咽下这口气。够了！你又想做什么？殿下说的对，我确实该为大局着想。哼，你明白就好。所以我才更该提醒殿下，方才喝了那杯酒的人是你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方才喝下那杯绝子药的人不是我，是殿下。胡说！是不是胡说？殿下自己想。方才饮合金酒时，我拿了你手里的酒盏，你喝的是我这杯。喜娘还说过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呢。
难道喝下药的真是本王？不可能！殿下，您方才喝的是这杯。云锦初喝的是本王手里的那杯，本王喝下去的是菲儿动过手脚的酒。是你故意的！这酒本来就是给你喝的，你明知酒里有药才故意换给殿下。云锦初，你好狠的心！这杯酒本来就是你给我准备的，方才你们还说不过一杯酒，不过一个玩笑，要我识大体有气度，怎么换成殿下喝了，汪姑娘就知道怕了？我没有想害殿下。你给我下绝子药，断我子嗣，毁我一生，还敢说得这么理直气壮。如今酒进了傅继明口中，你害的就不只是王妃，而是皇嗣，这是诛九族的大罪，你担得起吗？若喝下那杯酒的是云锦初，不过是后宅争斗；可若喝下的是锦王，我没有，殿下，你信我，我真的不是要害你，都是他，是他故意换酒害你。够了！绝子药，那杯酒竟进了本王的口，马上叫太医，还愣着做什么？快请太医！来人，把他拿下！给王妃下绝子药，如今又害到景王殿下头上，这是谋害皇悚的大罪。殿下救我！我没想害你，都是云锦初，是他故意换了酒杯。你早就知道酒里有问题是不是？殿下现在倒知道问了。方才我追问他下了什么药让人请太医，殿下是怎么说的？你说他不过是开玩笑，你说我该有正妃气度，你还说就算我喝了绝子药，你也不会嫌弃我。靖王哥哥，你救救我！我真的不是要害你，我只是……你这个毒妇，明知酒里有药还故意换给殿下，真正想害殿下的人是你。我不过是跟你开个玩笑。贱婢，药是你下的，酒是你备的，出了事就往王妃身上泼脏水。你给王妃下绝子药时，怎么不说是玩笑？都给本王闭嘴！殿下如今这样着急，倒叫我糊涂了。方才不是还说大婚之日请太医会齐，不急在这一时吗？太医已经去请了，前厅那边听见动静，国公爷和夫人也正赶过来。来了，我的父亲、母亲、兄长都来了。臣参见靖王殿下，参见王妃。少废话，立刻给本王诊脉。不会有事，只要太医说一句无碍，今夜就还能压下去。说话！殿下可是服什么击伤根本的药？上一世被毁的是我，这一世终于轮到傅继你。后果如何？若臣诊得不错，此药药性极重，易伤根本，殿下日后只怕难有子嗣。你胡说！不过一点药，怎么可能伤到这种地步？你再诊！脉象清楚，本就是冲着断人根本去的，下药之人还加重了剂量，竟敢害本王！殿下，我没有，我不是要害你，我是下给他的。若不是云锦初换了酒，你怎么会自食恶果？是吗？殿下方才不是说不过一杯酒，不必小题大做吗？如今怎么倒急成这样？你闭嘴！景王殿下好大的威风！锦儿，到底出了什么事？娘，汪菲儿在女儿的和名酒里下了绝子药，殿下知道后不仅不肯追究，还说她只是开玩笑，让女儿识大体，要有正妃气度。方才交杯时，我与殿下换了酒杯，喝下那杯药的人其实是殿下。好一个景王殿下，方才说是我妹妹喝了，你让她识大体，大度容人，如今喝下去的是你自己，倒知道请太医了。你这大度原来只用来劝别人。我妹妹堂堂镇国公府嫡女，大婚之夜被一个乳娘之女下绝子药，殿下不但不问罪，反倒怪她不够大度，不配王妃之位。如今事情落到你自己身上，才知道急了。
方才若喝下那杯酒的是王妃，那就是顾全大局。如今换成景王自己，倒成大事了。臣今日送女出嫁，本以为是结两性之好，却没想到先见的是婚前私通、珠胎暗增，大婚之夜再纵容人谋害未来王妃子嗣。景王殿下是觉得臣手里的兵权不值得你给几分体面？我把女儿嫁进景王府，不是送来给人作践的。你若早和汪菲儿有私情，大可明说，何必定了我女儿的婚，又纵着这种下贱手段害她？国公爷言重了，今日之事不过是一场意外。意外？给我妹妹下绝子药叫意外？还是殿下自己喝了才叫意外？殿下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吃醋，怕你娶了王妃就不要我了。我只是想让她以后温顺些，没想闹成这样，都是他，是他故意换了酒杯才害了殿下。你给我下绝子药，反倒成了我害你。汪菲儿，你也配？锦初，殿下还要护着他，他先害我，再害你，如今还敢把罪名往我头上扣。你方才不问是非，信他是玩笑，现在他害得你绝嗣，你还要护到什么时候？明儿，太医怎么说？回皇后娘娘，景王殿下所服之药药性极烈，已伤根本，日后只怕难再有子嗣。本宫倒不知道景王府里什么时候养出这种胆大包天的东西，一个辱没之女也敢谋害皇嗣，坏我皇儿前程。来人，把这个贱婢拖下去，杖毙！是。不要，殿下救我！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你闭嘴！都是你纵出来的祸！你们不能杀我！皇后娘娘，奴婢有了殿下的骨肉。你说什么？奴婢已有2个月身孕，是殿下的孩子。你再说一遍。殿下，菲儿怀了你的骨肉已经2个月了。我本想等你大婚后再告诉你，给你一个惊喜。我只是太爱你了，我不想别的女人替你生孩子，我只想替你生。你说过，只会让我替你生下骨肉。大婚前就在行这种事，真是不知羞。这王妃还没进门，这汪乳娘之女竟已怀上了。好一个景王府，好一个两情相悦，婚约未结，嫡妻未娶，庶子先有。景王殿下真是给足了我云家脸面。若这孩子是真是本王的，那就是本王唯一的透露。母后，菲儿不能死。她腹中怀的是儿臣的孩子，是儿臣如今唯一的血脉。老太医，给他诊脉。上一世也是今夜，他们逼我识大体，逼我认下他和他的孩子。可这一世，喝下那杯药的人不是我。回皇后娘娘，汪姑娘确有身孕，已有2月余。菲儿，你为何不早说？若早知那杯酒会被殿下喝下，菲儿宁愿自己去死。皇后娘娘，奴婢知错了，可奴婢肚子里怀的是景王殿下如今唯一的骨血，求娘娘看在孩子的份上，饶奴婢一命。既有身孕，便先留着。来人，把他带下去严加看守，没有本宫的命令，不许他踏出院门半步。谢皇后娘娘。景王妃，今日之事的确委屈了你，可事已至此，再论是非也无益。汪菲儿有错，可她腹中怀的是景王如今唯一的血脉，不能有失。本宫做主，让她入府为妾，待她生下孩子，无论男女，都记在你名下，由你这个正妃亲自抚养。如此，你的体面还在，景王府的子嗣也保住了。你意下如何？上一世我退了一步又一步，最后丢了孩子，丢了命。这一世我不会再退。皇后娘娘，臣女不愿。你说什么？锦初，母后已替你做主，菲儿只是个妾，孩子生下来记在你名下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？
臣女与景王虽已拜堂，却未礼成，还算不得夫妻。如今汪菲儿已有身孕，殿下又舍不下她，臣女若还进景王府，岂不是上赶着去做笑话？既然殿下看中她腹中的孩子，臣女请旨退婚。从今往后，与景王各不相干。云锦初，退婚不是儿戏。臣女知道，臣女请旨退婚。今日已拜堂，满京城都知道你是本王明媒正娶的景王妃，你说退就退，把皇家颜面置于何地？皇家颜面？我妹妹大婚之夜被你心上人在河本酒里下绝子药，你叫她大度。如今她仍怀着你的孩子，你还想让我妹妹进门替你养妾生子？景王殿下真当我镇国公府好欺负？皇后娘娘，臣把女儿嫁入皇家，是信景王身份尊贵，人品谆整。可如今景王婚前与汪氏有染在先，汪氏在御赐合卺酒中下药害人在后。若臣的女儿还要顶着景王妃的名头入府，看着庶子生在嫡子前头，这样的羞辱哪家高门嫡女受得了？臣妇的女儿不是送来替皮人养孩子的，景王府的富贵，我们云家高攀不起。汪氏纵然有孕，也只是个妾，越不过你去。孩子记在你名下，你照样是景王正妃，体面不损。正因她只是个妾，臣女才更不能答应。臣女是镇国公府嫡女，绝不可能看着一个乳娘之女怀着景王骨血，踩着我云家的脸骗进门。殿下若不肯退婚，那臣女就把话说得更明白些。殿下要这门婚约，就不能留她腹中的孩子。殿下若舍不得这个孩子，那臣女便退婚，二者只能择一。云锦初，你怎么敢？殿下的骨血金贵，臣女的颜面也金贵。我镇国公府的嫡女，不给任何人腾位，更不会替人养儿育女。请皇后娘娘恩准退婚。此事牵扯婚约，也牵扯皇嗣，本宫一人定不了。来人，去请皇上。云锦初，你非要逼到这一步？不是臣女逼殿下，是殿下舍不得放臣女走。本王说了，你还是正妃，妃儿只是个妾，她的孩子也归你养，你还想怎样？臣女不想怎样，臣女只要退婚。殿下，殿下，求你救救孩子！妃儿入府为妾也认了，孩子也认她做嫡母，只求你别不要我们母子。怎么不敢选了？这是本王的家事，还轮不到你来放肆。家事？你在御赐婚礼上闹出这种丑事，还敢说是家事？你毁的是我妹妹一生！皇后娘娘恕罪，臣这个儿子脾气急，可他说的也是臣一家想说的，臣的女儿不能受这样的委屈。臣妇宁可带女儿回府，也绝不让她进这样的王府。云锦初，本宫最后问你一次，你当真非退婚不可？是。锦初，本王从未想过害你。可殿下也从未护过我。皇上驾到！谁来告诉朕到底出了什么事？回皇上，汪氏在合卺酒里下了绝子药，原是冲着锦王妃去的，结果被锦王误饮。殿下日后怕是子嗣艰难。皇上，罪妾已有殿下身孕，因此臣女恳请退婚。你当真是给朕长脸？父皇息怒，儿臣闭嘴！一个乳母之女也敢把手伸到皇家子嗣上，谁给你的胆子？皇上饶命，奴婢不是故意的，奴婢只是太爱殿下了，不想别的女人生下殿下的孩子。放肆！你也配提这个字？皇上，臣有话要说。说。若今日喝下绝子药的人是臣的妹妹，景王殿下是不是也会像刚才那样，轻飘飘一句玩笑就叫她识大体？云修远，臣说错了吗？皇上，臣一家忠于朝廷，不敢有怨。可臣的女儿是臣捧着长大的，景王婚前与汪氏有染，汪氏又在大婚之夜下药害人。若到了这一步，臣还逼女儿进景王府，那臣也不配做她的父亲。皇上，臣妇不懂朝堂大道理，只知道女儿不能往火坑里送。
云家丫头，你自己说，你想如何？回皇上，臣女想退婚。臣女不是嫌景王绝嗣，也不是容不下汪氏有孕，臣女只是看明白了，若今日出事的是臣女，他们一句玩笑便要臣女忍下。臣女的命、子嗣、体面，在他们眼里都不值一提。既如此，臣女为何还要嫁？锦初，你别赌气。臣女不是赌气，臣女是在替自己做主。王妃，都是菲儿的错，你打我骂我都行，可孩子是无辜的。菲儿愿意一辈子做妾，孩子也交给你养，只求你别与殿下退婚。你给我下药毁我自嗣，辱我颜面，如今还有脸来求我成全你们母子？王妃儿，你腹中的孩子又不无辜，与我无关。你想做妾，想入王府是你的事，别再拉上我。请皇上恩准臣女退婚，请皇上恩准。父皇，儿臣不同意退婚。你还有脸不同意？这门婚事是御赐，锦初已与儿臣拜堂，岂能说退就退？儿臣从未说过不要他。无论出了什么事，她都还是儿臣的正妃。景王殿下现在不肯退婚，不过是事落到了自己身上。若今日喝下绝子药的人是臣女，殿下还会这样死抓着婚约不放吗？还是会像先前那样叫臣女大度些？云锦初，婚姻大事不是儿戏，锦王正妃的位子还在你手里，这事儿就还有转圜余地。你若执意退婚，失的未必只是一门婚事。皇后娘娘，臣只知道，臣的女儿不能明知前头是火坑，还要往里走。锦初，只要你肯留下，本王保证，正妃之位无人能动。妃儿入府后，也绝不会越过你。她越不过我，她腹中的孩子若生下来便是庶长子，嫡妻未过门，庶子先落地。这就是你给臣女的体面。景王既舍不得这门婚约，也不是没有法子。你说，很简单，汪妃儿腹中的孩子不能留。殿下救我！皇上面前，臣女把话说清楚。景王若要婚约，就舍了这个孩子；若舍不得，臣女便退婚。二者择一，怎么又不敢选了？我女儿说的还不够明白吗？皇上，臣一家绝不接受庶子生在臣女前头。这门婚事若还要继续，臣女此后一生都要活在羞辱里。景王，朕问你，你选什么？说话！儿臣做不到。说到底，你舍不得的不是我妹妹，是孩子。也是我云家的事。云修远，你放肆！我放肆？我妹妹大婚之夜被人下药，你不追究，反叫她大度。如今让你在孩子和婚约里选一个，你就舍不得了？天底下哪有这样的道理？皇上、皇后娘娘，臣妇只这一个女儿，从小没受过委屈。如今景王婚前与人有染，大婚当夜又纵容旁人下药，臣妇不敢再把女儿交给他。景王府的富贵，我们云家高攀不起。娘娘方才问臣女想清楚没有，臣女如今答得更明白些。流言再难听，也难听不过今日。臣女宁可背着退婚的名声活，也不愿进景王府赔上一生。你可知你今日退婚，往后再议婚事会有多少麻烦？皇后娘娘，那也是臣女自己的路，总好过明知是火坑，还自己跳下去。你自己做下的丑事，闹到如今这步田地，还嫌不够难看？父皇，够了！朕原本赐下这门亲事，是想着锦王与你云家门当户对，也算一桩佳偶。如今既闹成这样，强行凑合只会徒增怨怼。既然云家女不愿，那这门婚事便作罢。自今日起，锦王与云锦初婚约解除，往后男婚女嫁各不相干。臣女谢皇上成全。国公爷，外头已经有风声传开了，京中很快就会知道锦王大婚夜被下药，又与咱们府上解除了婚约。哼，传得倒快，该来的总会来。婚约是退了，可这件事远没完。哎呦，听说了吗？
晋王大婚夜，合金酒里被下了绝子药，药本是冲镇国公府嫡女去的，结果晋王自己喝了。不止，那个乳娘之女婚前就怀了晋王的孩子，镇国公府连夜退婚了。国公爷夫人，今早递来好些帖子，名为问候，实打听昨夜的事。还有人问咱家婚约是不是真作废了？哼，他们消息倒是快，全压着，谁也不见。这几日先关门，外头的话不许乱传进内院。是。你还撑得住吗，女儿？女儿没事。昨夜那么多人都看见了，传便传吧，越压越像我们心虚。你说的对，该丢人的不是你，幸好那杯酒没进你的口。哼，傅继明如今成了全京城的笑柄，自己纵着人胡来，最后绝子药进了自己嘴里，活该。这门婚事断了，未必不是好事。婚约一断，盯上云家的不会少。滚！殿下，是不是菲儿害你被皇上和皇后责怪了？你若恨我，打我骂我都行，可我真的不是有心的。若不是云锦初故意换了酒杯，事情怎么会变成这样？那杯酒本就是给他的，他若不是早知道有问题，怎么会偏偏在那时和你换杯？他闹到退婚，分明就是想毁了你。可殿下放心，只要我替你生下孩子，旁人就再也争不过你。孩子还在，我就还有翻身的机会。她想嫁给别人，没那么容易。镇国公府这门婚事本就是本王的，云锦初也是。他想这一场闹剧全身而退，做梦！云锦初，镇国公府，你们都休想脱离本王掌控。小姐，总算回来了，奴婢就怕他们还逼着你咽下这口气。他们当然想逼我认，可这一次，我不会再忍。正是，晋王那种人根本配不上小姐。只是府上退了婚，怕是很快就会有人来提亲。奴婢多嘴了。无妨，退婚只是开始，锦王不会放手，其他皇子也一样。要帮助云家，我的婚事就不能再落到皇子手里。霍启光，也许是唯一的路。陛下口谕，请锦王殿下即刻进宫，不得延误。臣遵旨。殿下，你进宫后，娘娘会不会要了我的命？安分待着，有这孩子在本王手里，本王自会想办法保你。你这场大婚办得真是热闹，儿臣失仪，请父皇责罚。你自己看，下药绝嗣，朱台暗尼，镇国公退婚，傅继明，你还有没有脸当这个皇子？是有人算计儿臣，是云锦初，他明知有药，故意换杯。放肆！若不是你自己治家不严，宠妾无度，谁能把这毒喂进你嘴里？一个无后的皇子，朝臣怎么看你，宗室怎么看你？滚回去闭门思过，没有朕的旨意，不准踏出锦王府半步。儿臣领旨。你还知道回来见本宫？儿臣让母后蒙羞了。蒙羞？你是想气死本宫？镇国公府的兵权，原本到手的储君之位，都被你亲手推了出去。王菲儿毕竟怀了儿臣唯一的血脉，那孩子若不是男胎，你还拿什么跟武王争？明儿，本宫再帮你最后一次，无论哄也好，逼也好，绝不能让云锦初落到别人手里。儿臣明白。云家这门亲，谁娶谁死，不仅要拴住云家，还得让汪氏这一胎平安落下。只有有了儿子，你这条断路才能接上。云锦初，即便婚约作废，我得不到的，别人也休想带走。滚！都滚出去！殿下，你还有脸哭？若不是你在酒里下那种安杂东西，本王何至于沦为京中笑柄？父皇今日看本王的神色，恨不得直接废了本王。殿下恕罪，菲儿
儿真不是故意的，都是云锦初。他若是毫不知情，怎么会偏偏那时候跟你换酒杯？他是存心的，是他设局害你。云锦初，好一个温柔端庄的国公府嫡女，平日里低眉顺眼，退婚时竟如此决绝，半点颜面都不给本王留。他根本就不爱你，他现在撇清关系，不知道要转头去攀谁的高枝。锦明哥哥，你可不能就这么放过他！给本王闭嘴！本王与他的婚事是父皇定下的，人只能是我锦王府的。呵呵，想另嫁他人，做梦！你给本王待在院里老实安差，从今日起没本王允许不准出门。你的生母入府也只能在偏院，要是这一胎有闪失，你也没命活了。是。镇国公府那边情况如何？回王爷，国公府昨夜就闭门谢客，传言说国公爷心疼女儿，在府里亲自照看，似是彻底伤了心，半点都不想提婚约二字了。闭门谢客，还以为躲回去就能两清了。去给本王查清楚，京城那些皇子谁在暗中盯着云锦初？本王即便背负骂名，也绝不允许云家的兵权落进别人手里。是。锦儿与锦王婚约已断，往后怕是更不安生了。我只盼着你离这趟浑水远些，可如今瞧着只怕更难。傅继明丢了这么大的脸，哪里会善罢甘休？傅继明前世能踩着我和云家一路往上爬，今生失了婚约，失了云家，他只会更疯。爹，锦王不会放手，别的皇子也不会放过云家。女儿的婚事，与其等旁人来挑，不如我自己先选。锦儿，你心里可有人选了？前世云家蒙冤，满朝退避，只有霍启光站出来替云家说话。女儿想嫁骠骑将军霍启光，这一次，女儿想自己选一条路。霍启光好啊，霍将军手握重兵，只忠军令，不沾皇子党旧。妹妹若嫁他，谁还敢拿婚事逼云家站队？霍将军是好，可婚姻大事哪有你一个姑娘家这样急着说出口？若不是景王欺人太甚，我的景儿何至于逼到这一步？娘，如今不是讲体面，是抢先手。和景王的婚约一断，京中盯着云家的眼睛只会更多。若我不先选，等着我的就不是婚事，是筹码。你为何选他？其一，霍启光有骠骑军，皇子都得让他3分。谁想借我的婚事拖云家下水，也得先看看碰不碰得动霍府。其二，他为人端正，至少不会像景王一边惦记云家兵权，一边还要云家的女儿吞委屈。这才叫挑得准。你闭嘴，听你妹妹说。其三呢？前世云家蒙冤，满朝退避，只有霍启光站了出来。其三，我信他。爹，我想起来了，去年圣上还没把妹妹赐婚锦王时，我在演武场见过霍启光。他当时问过我，妹妹可曾定亲？现在想想，他不是随口一问，他是早有心思。好，我女儿这般人物，岂能只叫锦王那种眼瞎心黑的东西惦记？这门亲合适，人品、战功、家世都够。最要紧的是，他不是皇子，不会把云家绑上夺嫡的船。你先别急，婚事总得讲规矩。还讲什么规矩？再拖2日，魏王宁阳速亡，谁先带着聘礼上门？都说不准。爹说的对，这事儿不能拖。可你这样连夜上门，旁人怎么看锦儿？娘，旁人怎么看不要紧，只要婚事定下，我就不必再任人摆布。好，你想清楚了，娘就支持你。多谢娘。来人，拿我的帖子备马车，我现在就去霍府。你爹上战场都没这么急。娘，你就让爹去吧，再不去，真要被人抢了。你还笑？妹妹放心，这一次谁也别想再逼你。
这一世不一样了，我不是一个人，也不会再退。夫人少爷，魏王殿下来了。果然还是来了。婚约一断，我就成了满京城都想争的筹码。魏王殿下带了不少人，还带了礼。镇国公不在府上，父亲外出未归，王爷有话同我说，也是一样。听闻云小姐昨日已与景王退婚，本王今日前来不算唐突吧？婚姻大事自有父母做主，那本王今日便是来求亲的。景王不懂珍惜是他的损失，本王来求娶也算成人之美。景王殿下到。哼，还真齐了。镇国公呢？父亲不在，两位王爷有话和我说。魏王，锦初曾是本王未过门的妻子。哼，你今日这番未免太急了。季明，你与云家的婚约已废，满京城都知道云小姐如今待字闺中，本王为何来不得？你自己不知珍惜，还不许旁人来求。景王舍不得的不是我，是云家。魏王求的也不是我，是云家的兵权。魏王，你来求娶为的是什么？你自己清楚。那你呢？大婚当夜闹出那样的丑事，婚约当场作废。如今人都退婚了，你还追到镇国公府摆什么架子？本王与锦初之间的事，还轮不到你插手。婚约已废，男婚女嫁各不相干，莫非锦王还想强留？两位王爷，这里是镇国公府，我妹妹的婚事，轮不到旁人做主。本王是真心求娶。真心？你若真有真心，就不该这么急着登门。你若真在意她，又怎会让她在新婚之夜受尽羞辱？人是你自己逼走的，如今倒嫌别人来得快。他要我时，用婚约和王妃慰压我；我要走时，又不肯我落到别人手里。纳采之礼，又是谁来了？快看，又是聘礼！镇国公府今天这是怎么了？少爷，外头又来了一对提亲的。谁家？骠骑将军府霍将军霍启光亲自上门提亲了。霍启光，还愣着做什么？快请！是，竟是霍将军。魏王、锦王刚到，霍将军也来了。人家还带着官媒和聘礼，这才像提亲。恭喜镇国公府，骠骑将军今日奉媒行礼，特来向府上千金纳采提亲。臣今日登门，并非一时起意，如今得知云小姐婚约已退，特按理求娶，不敢怠慢。霍将军来的正是时候。哼，霍将军的手倒伸得快，婚姻之事自当凭礼而来。锦王殿下若觉得快，只能说明臣来得正好。哼，本王倒好奇。霍将军与云小姐平素并无多少往来，今日为何突然求娶？臣与云小姐往来不多，却早有敬重之心。云家门风清正，云小姐也是京中少有的名门闺秀。此前她有婚约，臣不便多言。如今婚约既退，臣自然该按理登门。好一个不敢怠慢，说的倒是挺好听，可锦初自幼长在高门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怎么会愿意嫁给你这样的武将？还是说你们早有私情？景王殿下说错了。我愿意嫁给谁，从来轮不到殿下做主。将军征战边关，堂堂正正，总比有些人口口声声讲体面，却连自己府里是非都分不清。至于这门婚事，是我自己愿意的。原来如此，好一个自己愿意。锦初，本王倒是小瞧你了。霍将军倒真是好本事。锦初才与本王退婚，你就抬聘礼登门。若说你们私下从无来往，谁信？殿下这是何意？还要本王说得更明白。他坚持退婚，连锦王妃的位分都不要，不是因为委屈，是因为早就另攀高枝。你找死！兄长，景王殿下说完了。怎么
本王说错了？错不错，殿下自己最清楚。你大婚前便与乳娘之女私通有子，今日竟还有脸拿私相授受污蔑旁人。我与你退婚，是因为我被下绝子药时，你负的是汪菲儿；是因为你让我大赌，甚至替她养孩子；是因为你婚前失德，是非不分，心术不正。不是因为旁人，更不是因为我要攀谁的高枝。殿下自己满身污秽，便觉得旁人也都和你一样不堪吗？晋王殿下，这里是镇国公府，容不得你污我女儿名声。若你当真清白，霍启光为何来得这么巧？婚约一断，他就上门求亲。天底下哪有这么巧的事儿？晋王殿下，女子清玉不是你拿来攀咬的。本王说的，难道不是事实？事实？哼！婚前失德，珠胎暗结，是锦王府的汪菲儿。大婚之日纵容她闯喜房，给王妃下绝子药的是你。当着满堂宾客说王妃该大度，替她养孩子也无妨，还是你。如今你站在这里，用莫须有的话污蔑云小姐，不觉得可笑吗？臣与云小姐从前往来不多，今日登门提亲，按理而来，问心无愧。倒是锦王殿下，你喜欢那样婚前失贞、珠胎暗卷的女子，是你的事。可我的未婚妻是镇国公府嫡小姐，是清清白白、堂堂正正的大家闺秀，容不得旁人污蔑，是吗？那本王倒要看看，父皇是听你的，还是听本王的？臣说的是理，陛下若要听，臣自然敢说。圣旨到。锦初，本王说过，你只能是本王的王妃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镇国公嫡女云锦初端庄淑慎，着赐婚于骠骑将军霍启光为妻，则即日完婚，钦此。臣女领旨，谢主隆恩。父皇怎么可能把她赐婚给霍启光？他明知道你和云锦初婚约已废，明知道你府里那位汪菲儿正等着抬位分。魏王，怎么，本王说错了，还是说你想抗旨？锦王殿下，圣旨已下，往后云小姐便是我的未婚妻，还请殿下自重。锦王殿下不是最讲究气度吗？如今总该拿出些皇子的样子。说的是，记名可别叫人失望了。很好，云锦初，你今日的选择最好别后悔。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，就是曾与你有过婚约。圣旨已宣，二位王爷也都看见了。今日府上事多，臣就不多留了。那本王先告辞，改日再来讨喜酒。霍启光，别得意的太早。臣等着殿下。痛快，可算定下来了。今日之事，劳烦将军了。国公爷言重，护住云小姐清誉，本就是我该做的。怎么了？景王不会罢休。你是说他还要来闹？不会只是闹，他如今丢了婚约，失了体面，又绝了嗣，若想翻身，便只剩汪菲儿肚子里那一个。你的意思是？汪菲儿和汪母最近一直在外头找与她月份相近的孕妇，说是提前备乳娘。你怀疑不只是找乳母？若汪菲儿生的是儿子，自然无事；可若生的是女儿，他们未必认命。你怀疑他想偷龙换凤？傅继明再疯，也不至于敢拿皇室血脉做伸张吧？傅继明如今失了云家，没了前程，都里那个就是他最后的筹码。锦儿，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女儿只是觉得，以傅继明的性子，到了绝路未必不敢铤而走险。汪氏母女最近四处找月份相近的领斩妇，若只是被乳母，何必这么找？这可是欺君大罪。正因是死罪，才说明他已经被逼到绝路。一个绝嗣的王爷，若这一胎再不是儿子，他就彻底没指望了。偷龙换凤是他最后的路，
若真如此，就不是后宅争斗，是祸乱皇嗣。所以绝不能让他做成这个局。那要不要先给宫里递话？不急，现在没平救，反而会让他倒打一耙，说我们挟院报复。他既然要布这个局，我们就盯着，看他怎么把自己送进死路。此事我亲自定。今日多亏将军解围，护你清誉是我的本分。傅继明丢了这么大的脸，绝不会罢休。我更怕的不是他征婚，是他反咬云家。兵不往来，边关粮草，军中旧部，只要云家握着的，他得不到，就一定会想办法毁掉。我明白了，我也盯死那边。傅继明，这一世你没有先机，这一局你输定了。云锦初，你竟敢当着所有人的面选霍启光！老奴见过锦王殿下。母后又让你来劝本王认命。娘娘传话，云家那头已经硬碰不得，如今殿下的前程全在汪氏腹中那一胎上，只有他生下儿子，殿下才有翻身的机会。汪氏是功臣，也是累赘，他若生不出皇长孙，娘娘也保不住您。汪氏这几日如何？太医盯着，偏院那边找来的几个人也都安顿好了，那几个孕妇月份都对得上，最早的再有月余就要生产。若菲儿生了儿子便罢，若生不出，该怎么做？你明白？奴才明白，绝不会走漏风声。主子，晋王府近日密购了2名稳婆，昨夜又往一处宅院送人，里头藏着2名快临盆的村妇。招乳母用得着这么鬼祟？傅继明最会做表面功夫，若只是找乳母，他不会亲自盯得这么紧。属下还听见一句，月份要对得上，前后最好不超过半月。继续盯着，别拦他。我要他以为自己已经把真相埋干净了。小姐，景王当真敢混淆皇室血脉？只要能保住权势，傅继明什么都敢做。传话下去，等他换子的那一刻，我要他连手都收不回去。他竟真敢走到这一步，真是大逆不道！现在揭穿他，大可以把那些产妇推出去，咬死只是找乳母。要抓就得等他把换子落实，等假皇孙落地，他才真正没有退路。国公爷，晋王府昨夜已经在备退产药，分量不轻。汪氏若生男，自然无事；若生女，偏院那些人一个都活不了。将军，我想借你的人盯住晋王府每一碗催产汤，每一个稳婆。等真相出来，谁也救不了他。你放心，只要晋王府那边一动，我的人就能拿人拿赃。多谢将军。有圣章在身，护你不只是客气。嬷嬷，不是说只让我们做奶娘吗？为何连窗都不许开？老实待着就是，等小主子平安落地，自有你们的好处。尤其是那2个月份最对得上的，今晚不管听见什么，都不许往外看，谁敢多看一眼，我现在就让人把他拖出去喂狗。毁了本王！袁简初转身就嫁霍启光，你想高枕无忧？等本王有了世子，晋王府重回巅峰，我要你后悔莫及。王爷息怒，汪氏那边刚来报，胎动厉害，稳婆已去守着了。母后那边呢？娘娘让老奴给殿下带句话，谢家那边已松口，只要世子平安落地，景王正妃之位便是谢家嫡女。若不是儿子，谢家那老狐狸怕是立刻就要跟本王撇清关系吧。如今殿下绝了嗣，唯一的筹码就在汪氏肚里，无论如何绝不能出岔子。本王当然知道。你瞧，殿下心尖上的终究还是我。只要儿子落地，王妃位算什么？妃儿，你也得长个心。殿下说了，你这一胎生得下儿子便罢，生不下，我也明白。所以偏院那些退路必须要掐在咱们手里。景王深夜密养偏院，不仅查样月份，还秘密指派了2名只会推产的接生婆守在那几名产妇身边。小姐，
他这是要人为造一个世子。去请父亲和哥哥，再给霍府递话，请霍将军过府。是。出什么事了？是不是锦王那个混账又出幺蛾子了？他半夜去偏院问待产孕妇的月数，还盯住其中2人。他真想换子，不是想，是已经备好了。傅继明绝嗣已成定计，指望都在汪菲儿这台。若生儿子便罢，若生女儿，他就挑个男婴换过去。混账！这是欺君，是灭族的大罪。因为他不肯认命，没了云家，再没了儿子，他在皇上眼里就什么都不是。我知道他想做什么。你是怕他不止换子，还会连亲生女儿都不放过？为了那把椅子，他什么都做得出来。那还等什么？我现在就带人去端了他那窝！站住！现在抓他，他有100种说法，咬死自己是在背乳母。只有等他真动手，人赃并获，他才翻不了身。我撤回原先的眼线，换我的人，盯死偏院和药房。他不是想偷龙转凤吗？那就让他做。让他准备，他准备的越周全，死得越快。前世你踩着云家满门往上爬，这一世我要你每一步都走进死局。查实了，傅继明府西北偏院关着4个代孕妇，这几日又偷偷送进去一个，稳魔全被傅继明的人砍死了，连催产药都备下了。他是想让那些人和汪菲儿同一天生产，若汪菲儿生的是女儿，他就从那些人里挑个男婴换进去。傅继明真是疯了。他若不疯，就不是傅继明。那现在要不要告到御前？现在告他，只会说是在背乳母。要等他亲自动手换子的那一刻，才能让他再无翻身之地。姑娘，景王府送来的信。哼，他还好意思请咱们引荐名医给汪氏安胎，还说要寻稳婆乳娘。他在补口供，现在越大张旗鼓请医问药，将来就越好替自己洗嫌疑。景儿，你要回信。他碍眼，我就让他更慌。吉服不易，还请殿下安置好府中待产之人，免得动了胎气，反遭天报。新熬的催产汤药量再加重，王爷发了话，那一晚不管生出来的是什么，走出王府的只能是小世子。昨夜3更，2名稳婆潜入景王府西北偏院，里头待产的民妇已增至5人，5个。他这不是找辱妈，是想硬凑一个儿子出来。那5个人的月份是否和汪氏相近？相差无几。景王府药房昨夜还送了推产药进偏院，下令守死衙门，只等汪氏见红。药房多开的不止推产药，还有封口的哑药。看来他不只想换子，是想等事成之后，把产妇稳婆经手下人一并灭口。那还等什么？现在冲进去把人和药都搜出来，不就是铁证？不是铁证。现在去，他只会说是在背乳母请稳婆，可一旦世子落地，药渣口供死因灭口的人就全是他的罪证。盯住偏院药房角门和后巷，只要他敢抱孩子出来，就别想抹干净。国公爷，宫里来人了。何事？皇后娘娘宣云小姐入宫续话。这个节骨眼儿又是续话，我看是黄鼠狼给鸡拜年没安好心。我陪你去。不行，哥哥，你只能送我到宫门。既然娘娘还没死心，那我就亲自入宫，帮她把这最后一丝念想斩个干净。去吧，不必硬碰，但得让她明白，云家的门再不朝锦王开。我知道了，爹，这次我绝不回头。参见皇后娘娘，你倒沉得住气。臣女不知娘娘何意。汪氏不过是个妾，只要你点头，
孩子记在你名下，景王妃的位子，皇家体面，云家颜面，本宫一样不少给你。娘娘给的是虔诚，傅继明给臣女的是羞辱。继明纵然糊涂，可他终究是皇子，他不是糊涂，是本性。若那夜绝子酒进的是臣女的口，景王会替臣女讨公道吗？还是会劝臣女识大体，替他的心上人养孩子？云锦初，你别不识抬举！臣女今日只把话说明白，我与景王从此死生不相干，哪怕孤老终生，也绝不再踏进靖王府半步。好，既然你自己不要，就滚下去。是。皇后娘娘如何？路彻底断了。路既然断了，那我们就不回头。我送你回府。你不问问他说了什么？不必问。我知道你既然走出来了，就没人能再逼你回去。小姐，皇后这回怕是真动了怒。她若再借题发挥，她不是生气，是急。在她眼里，我已经是一颗废气。接下来，她只会把全部希望都压在那个皇孙身上。她越急，靖王府越会乱。云家这条路算是断了。娘娘，传话景王，丁景汪氏那一胎，无论如何，这个孩子都不能出岔子。是。他若连这点筹码都守不住，这个儿子本宫也没必要再保。小姐，前头有人拦路。锦初，锦王妃的位置，本王还给你留着。殿下觉得我会稀罕？汪氏不过是个妾，你若回来，孩子记在你名下，你还是景王妃。说完了。本王都给你台阶了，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你非要嫁个武将自毁前程？你舍不得的从来不是我，是镇国公府的兵权。若那夜喝药的人是我，你不会替我讨工匠，你只会逼我忍，逼我替你守体面。霍启光军中刀剑无眼，你嫁他就能高枕无忧？至少他不会在我要被毒死的时候劝我要大度。我不嫌他粗，我是嫌你脏。离我的未婚妻远一点。哼，景王殿下若再有下次，臣不会只动嘴齿。霍启光，本王倒要看看你能护他到几时。他竟敢深夜拦车，是真疯了。只是拦路说了几句，并没真碰到我。锦初，他都说了什么？他说正妃之位还给我留着，汪菲儿不过是妾，过去的事都能接过。哼，他当自己是什么东西？到现在还摆出这副施舍人的嘴脸。傅继明这是急了，失了婚约，失了云家，他已经乱了分寸。他知道拉不回我，便只会把怨气算到云家头上。尤其是现在云家站在霍将军这边。国公爷，霍将军派人送来消息，我家将军问云小姐是否平安，另请国公爷放心，今夜长街之事，将军会继续盯着，绝不叫锦王再次靠近。哎，霍将军有心了。你家将军人呢？将军尚未回府，他料到锦王回府后必不安分，此刻正在锦王府外盯着。知道了，回去替我谢过霍将军。是。小姐，霍大人送来的信，今夜可安睡？今日皇后可有为难你？他以为自己给的是台阶，我看见的却是另一把刀。那刀递不到你手上，今夜安心睡。有我在，景王府的人进不了云家后街。霍将军办事倒比许多文臣都细。你如今越发像他派来的说客。奴婢只是替小姐高兴。去歇吧，明日还得早起。是。霍启光刚带来消息，你来的正好。傅继明昨夜连一见兵部主事卢大人，卢大人管的是边军粮草和文书过手。傅继明除了盯着偏院，还想动云家的军粮。我就知道，在婚事上讨不到好，便朝云家根基下手。傅继明不只是想要云家，他得不到就会毁掉。卢大人官位不高，却卡在要害处，多一道章，
军粮就能变废纸。好个锦王！父亲，兵部那边先自查，凡经卢大人手的文书一封不漏，全翻出来重验。我那边也会从粮草补界线上定死。傅继明既动手，就不会只找一个卢大人。不错，修远，你带人去兵部外围，盯死那个姓卢的。霍启光，边军那边有劳了。郑国公放心，今日的事多谢。若没那道消息，父亲不会防得这么快。我既答应护你，便不只是拦住一个纠缠不休的景王，兵部和景王府都在我眼里，你不必自己去挡那些刀。我若真的不信你，也不会把担心都告诉你。你既肯信我，那是霍某的幸事。这一世真的不同了。这汤怎么一股药味儿？存心糊弄我呢！汪姑娘明鉴，这可是王爷特意叮嘱太医配的，说是给小世子补身子的。行了，先放着。王爷呢？还没回了，刚一回府就问姑娘胃口好不好。这满王府上下，哪还有比您更要紧？那是自然，咱们这一胎可是殿下的命。等小世子落地，王妃之位迟早是你的。什么云锦初，生来高贵又如何？还不是没福气，守不住景王妃的位子。等你生了儿子，殿下再往那个位置上争一争，你就是全京城最尊贵的女人。这孩子必须是儿子。什么消息大惊小怪的？王姑娘，宫里刚传回话，皇后娘娘已经替王爷定下新正妃了。你说什么？选妃？定的是谁？户部尚书谢大人的嫡女谢飞燕。怎么可能？菲儿这边连世子都要生了，殿下答应过我的。谢飞母算个什么东西？她凭什么来占我的位置？姑娘，天快亮了，歇一会儿吧。谢飞燕还没进门就要夺我的孩子，你让我怎么歇得下？菲儿，这种话不能乱说。你肚子里的若是儿子，那就是皇孙。娘，你还不明白吗？皇后急着选妃，就是怕我母凭子贵。他们是要先给这个孩子找个高门嫡母，我算什么？我拼了命只是给别人养儿子。谁也别想从我手里摘果子，谁也不行！胡闹！月份这么大了，站在风口做什么？惊了胎气，你赔得起吗？殿下，我只求你一句实话，宫里是不是在相看谢家的女儿？谢家女还没定死，你莫要多想。殿下明知那谢飞燕最重规矩，若她进门，这世子的生母，我还有命在吗？如今最该做的是安胎，不是同本王闹。启明哥哥，你曾说过，只要我生下你的孩子，那王妃之位……王妃儿，你要看清自己的身份。王妃之位要的是门第，是助理。你有什么？你只是乳娘之女，拿什么堵纵人府的嘴？可我为你还了唯一的血脉，所以你才能活到今天。若不是看在孩子份上，大婚宴那天母后就该杖毙你。记住，孩子是孩子，你是你。等你生下儿子，王府少不了你的尊荣。至于名分，你别妄想。妄想？我10年的陪伴，在你眼里只是妄想。你若真为本王着想，就该懂什么叫分寸。哪怕你是生母，在谢王妃面前，你也得知道是什么叫低头。娘，你听见了吗？他说让我懂分寸。儿啊，等孩子生了再说啊。谢飞燕还没进门，刀就已经架到我脖子上。若我乖乖听话，等孩子一生，我就成了被扔进偏院等死的废人。这景王府是个金笼子，可如果这个笼子不属于我，我就把它砸碎。娘，偏院那些代孕妇一个都不准放走。娘，你说若这孩子生出来，他能穿上我亲手做的鞋吗？瞎说什么？你是他的亲生娘，不穿你的穿谁的？是生母的娘还是正妃的娘？我不能再等了。
那个谢飞燕还没进门就要夺我的命，傅继明又只想要儿子翻身，他这种薄情的人，我若不赌一把，就只能死在偏院里。娘，偏院那些产妇，盯着他们的嘴和吻婆，一个都不能松。放心，药已经下进他们的闪石里了。去盯着时辰。我感觉快发动了，今夜就让他们一起上。我加了一道暗线，盯着偏院外墙。锦王若真敢偷龙转凤，必须过这道小门。他也配当人？竟真敢动换子的主意！他现在不是人，是一条输不起的狗。为了储位，他什么都敢做。现在的关键不是揭穿，是拿证据。只要他敢换，我们就得把人物证据全捏在手里，让他这辈子都翻不了身。那一夜你不用亲自去看？不，我得看着他亲手钻进自己挖的坑里。安慰，带人守后巷，只认脸不动手。谁爆出来的，什么时候出来的，都给我祭死。是。嬷嬷，真的要现在跪？王爷吩咐了，今夜必须一起生，时辰差一点都不行，快端进去。是。人都看好了，汪夫人已经过去了。稳婆说就这半个时辰了，若生出来的是女儿，你知道该怎么做。那几个产妇生的若是儿子，格杀无论。属下明白。肚子疼！救命！我要生了！姑娘，稳婆都到了，偏院那几个今夜也一起见红了。好，很好。我娘呢？殿下已经去那边盯着了，只要那边落地的是个儿子，不管是谁生的，都能变成咱们的世子。娘，给我盯死了，一寸都不能出岔子。主子，汪侧妃发动了，偏院那5位也几乎是同时见红，靖王府所有产房都亮了灯，城里有经验的接生娘全被锁进偏院，不许出入。同步发动，简直荒唐。他这是要明着换掉皇家血脉。他不只是在等儿子，他是在等一条翻身的路。后巷已经安排了人，换人也好，遗失也好，只要他敢从这道门过，就别想洗干净。今晚靖王府每一声哭，每一盏灯，都给我盯死。谁那边先有动静？回王爷，像是偏院那头，只是声音太弱，还没人出来报信。娘，儿子还是女儿？说，是个姑娘。女儿？你毁了本王前程，就生了个女儿，废物！殿下不怪我，都是云锦初那个贱人。你也配提他？本王被你害得绝了嗣，如今只剩这一线希望，你也给本王断了。只要明天走出这道门的是个世子，靖王府就还有后，殿下就还没输。今日在这屋里的都是本王的人，谁敢露出去半个字，本王诛他全家。去偏院查，哪个生了儿子？天亮前给本王换过来。柳氏那边灌了蒙萨药还昏着，接生婆锁在里屋。大人，柳氏才生了儿子，是立了功的，求您留条活路。王爷要给他一母双全的名分，你也想要？孩子，我的孩子！晋王府大喜，王爷喜得世子，天降长孙，社稷有望。晋王府大喜，王室平安，诞下长子，母子平安。晋王命卑职即刻入宫报喜。哈哈哈哈哈！娘娘大喜，晋王府生了是个小世子。好，季明终于有后了。太医怎么说？只说母子平安，旁的还在细查。去传本宫密旨，派2个最稳妥的太医去景王府，给本宫盯住那个孩子。孩子既然落了地，就一步都不能错。是。
了，宫里已经知道了，皇后还要派太医亲来。这富贵总算保住了。这个孩子必须好好养。殿下放心，我会拿命护着他。不止你，全府上下都给本王记住，汪氏生下的是本王长子，谁敢露出半点闲话，死都算便宜。真让他换成了，宫里全认了这是长孙，简直荒唐！急什么？他不怕换子，他最怕的是这个世子站不住。景王昨夜提前灌了5份催产药，说明他自己也心虚，假的终究真不了。谢家那边婚约还没撤，这孩子来的正是时候。哥哥，让人去翻景王府昨夜的药渣，一点都别漏。这出戏才刚开场，我得再给他们添把火。殿下，菲儿别的不求，只求殿下给我一个名分。您说过不会负我的。孩子记在谢氏名下，是他的造化。你安分做生母，锦王府少不了你的吃穿体面。主子，不好了！皇后娘娘已经往谢家送聘书了，殿下的正妃是户部尚书府的谢飞燕。原来我在他眼里真的只是个替他生孩子的东西。既然他不给我留活路，我凭什么还替他守着这个秘密？孩子有了，正妃也有了，季明这一步总算没走死。汪氏那边，娘娘打算如何处置？孩子记在飞燕名下后，他若识去就送去庄子，若不识去，景王府也容不下2个女主人。百日宴那天，一并把景王妃的名分定下来。这场宴绝不只是为了贺喜。傅继明刚捡回半条命，正急着借谢家女的脸面把自己洗干净。谢飞燕那句去母留子已经传开了，汪菲儿怕是真被逼到头了。她前世抢我王妃位，害我子嗣，以为这一世换个儿子就能脱身，如今这刀落回她自己头上，是她该受的。那这场宴我们去还是不去？当然去。傅继明最想要圆满的这一天，偏偏也是汪菲儿最输不起的时候。戏台搭得这么大，我们不去看，他这戏还怎么唱？消息到了，景王已经调了亲信去封后相，他怕百日宴出乱子，怕乱子，说明他知道秘密快压不住了。我也在等那个时候。魏王那边已经有够，谢家陪嫁嬷嬷里也换上了我们的人。你连谢家陪嫁的人都动得了，规矩只是幌子，真正要动的是他们的根本。魏王那边什么时候动手？等皇上落座，等谢飞燕正式领赏那一刻。哼，站得越高，景王摔下来才越重。皇家嫡长孙百日，皇后亲临，景王这回真翻身了。百日宴这场戏该开场了。将军、云小姐，里边请。圣驾已到。谢家嫡女谢飞燕端庄淑慎，着册为锦王妃，则即日入府。臣女领旨，谢主隆恩。恭喜恭喜恭喜锦王，贺喜锦王！母后、王爷，汪氏生下灵子有功，只是身子一直没养好。谢家在京郊有处温泉庄子，最适合静养。不如礼罢之后，让汪氏去庄子上住些日子。殿下，你让我去哪儿？汪氏放心，孩子既记到我名下，哪里好的，我自然会当亲生的一样疼。不，我不走，那是我的儿子，是我的。起来！父皇母后面前休要发疯。汪菲儿，你要是还忍，这场戏就白搭了。殿下，启明哥哥，你答应过我的，我不想去。启明哥哥，汪氏得失心疯了，来人把他拖下去，堵上嘴！我不去，哪儿也不去，这是我的儿子，你们谁也别想把我们母子分开。住口！当着父皇母后的面，你还敢疯？菲儿，
飞燕也是为你和孩子着想。你若再闹，本王也护不住你。傅继明，若我今日真被你送走，你觉得这个世子还能平平安安活到成绝那天吗？你那些见不得人的事，就不怕我一起带进棺材？来人啊！王菲儿产后疯癫，胡言乱语，惊扰圣驾，封了嘴拖下去，严加看管。放开我！这是我的孩子，放开我！傅继明，你不得好死！你们这是杀人灭口！快了。景王越急着堵嘴，这出戏就越压不住。且慢，三弟，光是妾哭成这样，嘴里又是灭口又是杀人，父皇母后都在，你却急着把人拖走，怎么？景王府里真有见不得人的事，怕他说出来？魏王，这是景王府家事，若只是一桩家事，三弟急什么？若牵扯到皇室血脉谋害人命，那可就不是家事，是公事。父皇，这事是不是该当着众人的面查个清楚？父皇息怒，儿臣不是生事，只是汪氏妾喊着杀人灭口，若就这么堵了嘴，传到外头，只怕人人都要猜景王府是珍藏了见不得人的事。父皇，他既喊出杀人灭口，今日又是在靖王府小世子的百日宴上闹成这样，若不问清楚，不仅堵不住宾客的眼，也堵不住天下人的嘴。为皇家颜面，请父皇准他把话说完。魏王，存心毁我！你若坦荡，怕什么？他若真疯了，当着父皇的面胡说几句，正好还你清白。王菲儿，你想清楚，你是想一个人死，还是想让你府外那个娘跟你一起陪葬？为了这个野种，他要我死，还要我娘陪葬。既然如此，今天谁都别想要体面！皇上救命！靖王府瞒天过海，他们这是要乱皇室正统。你既求朕做主，就抬起头来，把这件事给朕说清楚。父皇，他疯了，他的话不能信。跪下，让他说。回皇上，现在这个孩子不是我生的，他是从景王府西偏院一个产妇那里抱来的。贱人，你敢在御前胡说八道！三弟，父皇就在这儿，你这么急是想当着圣驾灭口？他污蔑我，你给我松手！你若清白，就让他说完。不是我胡说，傅继明，是你骂我没用，是你恨我生不出儿子。那夜产房里全是催产药味，你亲口跟我说，只要弄个儿子过来，景王府就有救了。那个生了儿子的产妇，第二天就被你毒死，失手扔去了偏巷。我的亲生女儿是被你亲手捂死的。前世你靠这个孩子坐稳太子位，今生你也该毁在这个孩子身上。这就是你给朕准备的百日宴。父皇，儿臣是被这毒妇陷害，儿臣没有。父皇，空口白话难免有疏漏。既然事关黄沙血脉，不如当众验亲，是真是假，一试便知。滴血验亲，三弟你敢吗？怎么，方才不是还喊着冤枉？怎么一提验亲，景王就怕成这样？魏王，这是景王府的百日宴，不是刑部公堂。你凭一个疯妇几句话就敢逼本王？本王逼你？若你真清白，这碗水落下来，正好还你名声。可若你不敢验，那就说明这孩子根本不是你的。你这毒妇，你还敢回我？我杀了你！放手！傅继明，你连自己的亲骨肉都下得去手，你不配当爹！父皇，他疯了，他是怨我娶正妃才编出这些鬼话害我。皇上，这毕竟是皇家血脉，若当众践行，传出去到底不好听，不如先把人压下，私下查明。母后，若景王真无辜，当众验亲，正好还他清白；若连验都不敢验，那不是更叫天下人起疑？太医，滴血验亲。若这孩子真是景王骨血，朕替他做主；若不是，那便拿人。傅继明，这一关你躲不过了，请景王殿下伸手。怎么，景王连一根针都怕？
父皇开恩，父皇开恩！儿臣是一时糊涂，儿臣从未想过欺瞒父皇，更无意混淆皇室血脉。是王氏，是他先出的主意。他早就在府里备了产妇，说只要抱来一个男婴，就能替儿臣保住前程。儿臣是被他蛊惑，一时失了分寸，才会犯下大错。傅继明，到现在你还只会这一招。是我劝过你，可若没有你点头，谁敢把野种放进晋王府？父皇，锦王既已亲口承认患子，验与不验已不重要。混淆皇室血脉，亲手杀女，罪已坐实，请父皇明断。傅继明，你大婚失德，冷待功臣之后，弑女患子，欺君罔上。事到如今还敢推罪于人，你不配幸福。传朕旨意，傅继明德行败坏，罪不可赦，即日起废去王位，圈禁王府，终生无旨不得出府，撤去一姓公印，不得参政。至于储位，他这辈子都不配再享。王氏，你协同换子，混淆皇室血脉，亦是死罪，押入天牢，3日后赐死。父皇，父皇，儿臣知错了。傅继明，你也有今天。前世你踩着别人尸骨往上爬，这一世你也该尝尝跌下来的滋味。今日在场之人，谁敢把此事往外乱传半句，朕绝不轻饶。臣等不敢。景王倒了，下一步该轮到谁了？跟了他10几年，我以为自己是例外，原来在他眼里，我也只是把刀，用完了就该丢。云锦初，我以为我比你先认识他就能赢，我以为我够狠就能把你从王妃位上拉下来，可到头来，在他眼里，我也只是把用旧了的刀，用完了就该丢。这一回是你赢了，不是我赢，是你们自作自受。好一个自作自受，好一个自受！妹妹，都过去了，锦王府这回是彻底完了。要我说，这种货色就该当场砍了。修缘，慎言。锦儿，我们回家。夜里凉。前世困住我的地方，今晚终于和我无关了。小姐，夫人又叫人送了2套头面过来，说先前备的还不够，非要再给您添上。我娘这是恨不得把半个国公府都塞进我的嫁妆里。夫人昨夜对账到后半夜，就怕您这回出嫁受半点委屈。前世爹娘也给了我满城风光，可那一回是送我进景王府，这一回不一样了。以前娘总劝你顾得体面，如今想起来是娘对不住你。这一回你嫁的是自己想嫁的人，若受了委屈就回家，娘护着你。娘，我会好好的。哼，娘，我看库房都快搬空一半了，爹还在前头念叨，说霍启光要是敢怠慢妹妹，他就亲自去将军府找人算账。大喜的日子，哪有你这么说话的？霍启光不会。哼，将军府就送这么大点东西。路远风凉，天意若有不便，你个混小子，你懂什么？这不是送东西，这是给你妹妹送底气。听说之前锦王府那事一出，谢家便连夜进宫请旨退婚，这锦王真是罪有应得。不重要了，他们的事与我无关。从明天起，我走我的路。岳父岳母放心，霍启光此生必不负妇道。好，小姐，奴婢昨晚都没睡踏实，光想着您今日大婚礼就高兴的不行。是你大婚还是我大婚？奴婢这不是替您高兴吗？本想让你多睡会儿，可娘舍不得，还是想亲自送你出门。前世出嫁时，娘也这样替我梳头，那时候所有人说景王府是好归宿。娘，女儿这一回心里很安。好，娘也安心了。相爷，相爷，骠骑将军到，接旗。
锦初，别怕，有我。好，好，好！这家伙以后要是敢欺负妹妹，我跟他没完！大喜的日子不准胡说。曼贤，这一回没有毒酒，也没有景王府，我走出来了，往后是我自己的日子。起驾！